我在那边好歹是个市委委员，底下的，而且已经不存在。我堂堂绥靖公署二处中校的官衔，不是随随便便就能给的。 我的意思是，我仍然对我的前途担忧。想远走高飞了，是吗？好啊！你只要继续有重大的立功表现，我可以满足你的要求。你甚至于可以带上你的心上人，一起出国。什么立功表现？ 比如说，江竹君，他也离开重庆了。对，他在川东。我想他去川东，不会只是给彭永武收尸吧？刘参谋，你现在的任务就是去川东，把江竹君给我抓回来。我，对。 你只要抓住了江竹君，我马上报请上峰，可以为你申请一大笔的美金。你从此以后就可以隐姓埋名，过着无忧无虑的生活，怎么样？处座，我一定尽力。侯爵老弟，请坐。哎，坐呀。 <笑>好啊，真是太好了！哎，虽然远远超过了校长规定的时日之限，但总算是一举破获了，而且不光是挺进报，甚至连重庆共产党都一举荡平了，真是了不起呀！这是抗战以来从未有过的辉煌战绩啊！朱长官，过奖了。哪里？ 这是明智时归，我想就是连校长听到了禀报，也会为有你这样的学生而感到骄傲的。全凭朱长官的厚爱。如果不是您力排众议，大力的支持直播，我恐怕取得不了那么大的成果。彭举老弟，你放心，我会亲自飞到南京，为你请功的。 多谢朱长官。特派员，万幸到了。好。你出去。码头上突然增加了许多警察和便衣。我知道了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商量一下。 你等一下，有事吗？从哪儿来啊？从武汉来。不好意思，上面有命令，凡是到这儿的年轻女性都要到警署去接受检查。为什么呀？表姐，表姐。 我是谢云婷，你不认得我了？啊，哎呦，几年没见，长这么大了，我真是认不出来了。是老爷子让我来接你的。哎，你行李呢？啊，在这儿，拿着，跟着啊。表姐，滑竿就在前面，请。好。有人不让走啊？谁啊？你啊？不是。 上面有命令，凡是到这儿的年轻女性，都要进行严加盘查。哦，哈哈，穿插妇女是吗？这算什么狗屁命令啊？哎，耍流氓吧？不是，您不知道，现在游击队出了个女司令，特别厉害，左右开弓，百步穿杨啊。 你是要抓女司令？那我告诉你，这是我表姐，她呢
是女司令，嗯，我呢是副司令，是，看着办吧啊，谢少爷，您别逗我了，你说在这万县城里，谁不知道您谢家呀？是不是？就说他不是，不是，就说他是，嗯，那这码头上也没人敢动他一根汗毛，还是你知趣，来，拿着。给兄弟们喝酒。哎呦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那您走好。来，我们走。哎，怎么样？您准备去哪儿？好，走走走。朱军，经理，怎么样？我们的小谢表现得还不错吧？真要好好谢谢你啊，小谢。你客气了，特派员。以后不要管我叫特派员，叫姐姐就行啊。行，那以后我叫你江姐。好。李书记，我的任务完成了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谢谢。朱军，屋里坐吧。好。坐，朱军。嗯。总是一见面就跟你说坏消息，但又不得不说。什么坏消息？听金豹出事了。什么？听金豹到底怎么了？敌人在报纸上说，他们破获了听金豹。哦，那是虚张声势。他们从来都这样，可这次他们还公布了被抓的那个人的名字。谁？陈硕。怎么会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朱军，你别急。你仔细想一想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会不会是内部？不，不会的。听金豹的每个同志都是经过仔细筛选的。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李书记，刚从内信上得到的消息，重庆有个叫刘鹤廷的人叛变了。你说什么？刘鹤廷叛变了，重庆地下党的许多同志都秘密的被捕了。你的消息可靠吗？绝对可靠。难怪，难怪听金豹遭此大劫。情报还说，刘鹤廷已经带人赶到了万县。他到了万县，那一定是冲你来的。来来来，刘教员，请，请，请。熊警长，兄弟此次奉徐处长之命到万县，是来抓江竹君的。江竹君？前些日子，凤杰被砍头的那个共产党彭永梧，你知道吧？这谁不知道？大名鼎鼎的农军总政委吗？江竹君是他老婆，重庆地下党很重要的一个人物啊。哎呀，刘专员在蒙我吧？这谁不知道刘专员以前是重庆共产党的重要人物？这区区一个姓江的弱小女子，怎么有可能比刘专员重要呢？熊局长有所不知啊，重庆地下党实行单线联系，我所认识的也只是我们平局的几个市委委员，我们之间相互的下线相互都不了解。这个江竹君不同啊，他是
市委第一委员的联络员兼秘书，对重庆地下党整个的情况有一个全面的掌握。如果要抓住江竹君，就可以把重庆地下党一网打尽。据可靠情报，江竹君已经来到了万县。那既然这上方有令，万县、特警县所有人员统一由刘专员指挥。那刘专员，你就发命吧。那兄弟就不客气了，立即封锁所有交通路口，包括车站、码头，并派人挨家挨户的给我搜。特别是20至30岁的妇女，如果没有3个人以上明确证明她的身份，一律给我拿下。我要亲自辨认。是。谢家，既然上峰有令，还是得例行公事，该怎么着就怎么着。那谢少爷要是怪罪下来，这样吧，你们两个还有你们两个跟我进去，其他的人在大门口守着。是。兄弟也是奉命行事，上峰说了，一户都不准留下，所以还请少爷海涵呢。哟，这般劳师动众的，你找什么稀奇的宝贝呢？女人，一个20多岁的女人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你找女人不上云台去找，也不上校场坝去找。你找到本少爷家来了。不，她不是那种女人，而是一个女共党。女共党？这女共党怎么会跑到我家来呢？例行公事，我能不能问一下少爷，今天晚上你们家里面来没来女人？巧了，还真来了一个，20多岁，刚从开县过来的。好啊，梁平坝子心灵甜，开县女子云阳颜。老兄，你是真有眼福啊！开县的女子，那可不可以让老弟开开眼呢？老四，你是真他妈会找借口啊！好吧，本少爷体谅你是奉公行事，也不难为你。进来。多谢。慢着，这么多人，你想打劫本少爷啊？你们几个先去别的地方看看。是。Thank you.
来，进来吧。来，我说，要不然把他叫进来，你们俩聊聊。苗了苗，坏了少爷的好事，兄弟已经不好意思了。那我就先告退了，请。房间，他是谁啊？他是我男人，昨天进城来看我，住两天就走。没事了，睡吧。哎，邱局长，哎，这个宅子是谁家呀？哦，这可是龙宝乡有名的大户乡绅谢老太爷在城里的房产。偶尔啊，他在这儿住那么几天，平时啊都有他的小儿子谢老幺在一个人在这儿住，啊，还有一个女佣伺候着。哦，这谢老太爷何许人也啊？这谢家在当地可是出了名的大户啊，他那两个儿子可是好生的了得啊。这老大在国防部任职，领中将军衔；这老二啊是少将旅长。只有这老三呐是最不争气，平日里游手好闲，是惹是生非。这谢老太爷啊，拿这个宝贝儿子是一点办法也没有。哦，原来这样。专员，局长啊，这条街搜查过了吗？报告长官，都查了。好吧，去吧。等等，这谢宅你搜过了吗？搜过了。他们家有没有年轻女子？有。一个是谢家女佣人小梅，还有一个就是谢少爷今天刚从开县弄来的女人。为什么不带到警察局来呀？这，不，特派员，我们都已经仔细查了，可这谢家，混账！这刘专员不是三令五申过了吗？凡是没有三人以上证明的年轻女子，通通给我拿下！干什么吃去？那我再去。等等。前面带路，我跟你们一起去。是。那条啥子？对不起。对不起，打扰了啊。重庆来的大人，慢走啊。还有没搜到的地方吗？这边请。等会儿，要是放走了共党的要犯，就是我不动你们，徐处也不会饶过你们，你们好自为之吧。是，长官。一个叛徒，神气个屁！走。怎么样，小姐？放心吧，他们不会再来了。不一定。刘和廷心里肯定起怀疑了。就算他们再来，我照样有办法。庆陵安全吗？绝对安全。那就好。姐，那我走了。
回忆一下，上一次我得病，刘和廷给了你多少大洋？10块。真是10块？怎么了？你怀疑我的记忆力啊？不是。那是怎么了？刘和廷从大通公司拿出的是20块。什么？难道是他自己？虽然这是一件小事，但是以小见大，让我的心里不踏实。那次断流事件后，刘和廷的威望多高啊！连我们在万县的同志听到后，都特别振奋。是啊，谁知道他是这样的呢？软骨头。老彭在离开重庆的时候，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他的经济问题。但是怎么也没有想到，他在政治上更是一个伪君子，真是知人知面难知心呢。刘专员，再不能这样长期抓下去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这老百姓会闹事的。这你也看见了，抓了这么多的妇女，根本就没有江竹君。我是这里的警察局长，要维持这里的社会秩序的嘛。局长大人，你别忘了，你还是绥署二处万县中心县的行动股长。如果共党分子不彻底铲除，你谈什么良好的社会治安啊？西瓜芝麻抓哪头，你心里有数吗？那好吧，那你说这下面怎么办？啊，你们辖区里就没几个共党的嫌疑分子啊？这嫌疑分子有那么几个，一直就没有查出证据来。把他们抓起来。这没凭没据的抓他们，这老百姓真要闹事儿的。闹事没关系啊，放了就是了嘛。放了再抓，抓了再放，只要把动静闹大就行。这刘专员，你唱的这是哪一出啊？算了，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这两天警察像疯狗一样到处抓人，不过抓的都是普通群众。这么看来，敌人的目标并不明确。不。很明确，他们就是冲着我来的。这些都是刘和廷指使的，他这样做目的就是为了逼我采取行动。真是够狠毒的，他是拿万县的群众做人质，逼你就范。所以我必须尽快离开这里，赶回重庆去。这太危险了，刘和廷很可能就等着你现身呢。刘和廷的叛变是重庆地下党组织遭受了很大的损失，我必须要赶回去看一看领导机关还有谁在，协助他们重建组织。不行，除了被抓的，其余的很可能都已经转移了。你回去以后不但联络不到他们，很可能会自投罗网的。我手里掌握了很多干部的情况，叛徒不可能都知道，也不知道向书记他们现在怎么样了。如果上海局派人来重建重庆地下党组织的话，只有我才能够协助向书记向上海局提供最全面的情况。少爷，不好了，警察来了。Thank you.
等天黑再走。如果水路不行，就上山走小路。好。李书记，小温怎么样了？走不出去，所有出城的大小道路都有警察和宪兵把守了。这么快？是啊，看来敌人不会一两天就撤。这样，你先回去，让他们在你那儿先住一晚，我再想别的办法。好，一定要保证他们的安全。是，去吧。小梅，怎么了？少爷出大事了，得马上通知老爷。快去叫老爷！我刚回来，少爷怎么就出事了？你就别问了，快去吧。混蛋！老爷，老爷，你得想想办法救救少爷呀，老爷。从小一手惯的，游手好闲，吃喝嫖赌，这样的畜生他早晚要死在这上边。难道你不是婷儿他爹？我没他这么个不争气的儿子。我可怜的婷儿啊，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该怎么办你啊？你就是万县码头的舵把子谢老太爷。正是老夫。你就是名声远扬的绿林好汉跳山虎？本人就是。谢大爷真爽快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上山了。犬子在你们手里，谢某敢不从命？皇帝爱长子，百姓爱幺儿，谢老太爷爱子之心让我感动啊。虎狼皆知护宰，何况人虎。谢老太爷，如有得罪请多包涵。废话少说，先让我见见我儿子。好，带上。爹！开个价吧，我一不要你的钱，二不要你的米，只要你答应帮我一个忙，事成之后，我马上放少爷回府，绝无二话。
邢局长，站营。这趟去重庆的班轮什么时候开？啊，快了，大概还有半个小时。我还得亲自去看看。不是这两三天都看了吗？根本就没有。不行啊，万一就这趟没看，就这趟溜了呢？走吧。在哪儿？重庆。去哪儿？重庆。等等，这边。进来可好啊？嗯，好，好，老太爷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五姨她要去重庆看亲戚，老爷送她上船。你们这么多人，出什么事了？奉命检查，抓一个女工党。那就检查吧。不用不用，老太爷，五姨太，请。有空跟平儿到我们乡下来玩。好的好的，一定拜访，一定拜访。那拨人干什么的？哦，他就是谢老太爷，谢云亭的爹。谢老太爷，他到码头来干什么？送五姨太去重庆。谢老太爷亲自送五姨太到码头？是啊。五姨太你认识？不认识。什么打扮？穿了一件花旗袍，长相没看清。哦，戴了一副墨镜。阴天的下着小雨，他戴什么墨镜？这么快就把你给放了？啊，是爹。他们把我压在一个石壁后面，我看见船开走了，他们就把我放了。是吗？是爹。老爷，滚下！爹，我又没做错什么事儿。这越来越大了，苦肉计都演到家里来了。老爷，坐坐下，坐下。你要气死我呀！啊！你给老子跪下！报告，进来。刘志远，熊局长。怎么样？
果真像庄园猜测的那样，武姨太在龙宝乡的大宅子里面根本就没出过门。我还打听到一个消息，说，昨天谢少爷被别人绑架了。什么？绑架了？你听清楚了吗？不会有错的。这就对了。什么对了？有人故意绑架了谢云亭，以此来要挟老太爷，今天把江竹君送上船逃离万县。原来是这样。熊局长，马上把谢宝夫抓起来。慢，刘专员，这谢老太爷好抓不好放，尤其他两个将军儿子，我不管，他协助共产党。证据呢？我不能就这么让江竹君给我耍了，我一定要抓住他。特派员，钟县到了，您稍等，我先下去看看。好，注意安全。行迹可疑的人，咱们还是离开这儿吧。不好，那个特务是重庆的，他认识我。跟我走。去哪儿啊？先躲到下面机舱去。请你出去。对不起，执行公务。站住，懂不懂规矩？这里住的都是药客，不是你想查就能查的。滚开，我查的就是药客。你要干什么？出去。李公子，你终于落到我的手里了。把这几个都放了，他们都不是。是，长官。下一站哪儿啊？鬼城、丰都。赶快收车。是。把他们都放了，快去。这船晚上就停靠在丰都过夜，要第二天早上才走。船上不能待了，我们必须马上下船。那我们就在丰都上岸。对，然后走汉路回重庆。好。你这个什么的？抓起来！是什么呀？哎，这是我们两个人的。站住！哎，老总，这都是王太太的行李，你要检查，我马上给你打开。哪儿来的？从万县来。到哪里去？我们到重庆去。对不起，你得留下来，